敬请期待。余音不绝，万物本质如一，简直如玉吧！纯美的勋章，还是老样子。考验默契的时候，即兴表演。 走近点，让我瞧瞧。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。生命里的每一片花瓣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啊，生命纯美，朋友们，尽享用吧。 进攻！虚报，接受失礼。焚炎扑火，以至一切燃烧殆尽，点燃星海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 优美的姿势，又想被揍了。我以自己以为生而战，接受失恋，这不只是一场战役，点燃星海。各就各位。生命纯美，朋友们。 请享用吧！生命里的每一片花瓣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为生而战。 气氛已经烘托到位，合眼开场，即兴表演，我用自己点燃星海，值得研究，保持步调一致，好梦成真。 焚炎扑火，以至一切燃烧殆尽。为生而战，我会为自己夺得胜利，点燃星海。生命不止呼吸，生命里的每一片花瓣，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 只是一场战役，我将点燃星海。好的，来看一下这个面板啊，我的主角画是151的速度，风锥带的记忆，行迹，一切画钟表交三套加上瓦坑内圈，击破神，星魂的话是满魂。 加拉赫也是151的速度，带着这个元代交换，行进化是这个样子，一切化是2+2，也是5瓦克，满魂。然后这个击破特工是100，没的话是慢速染眉，要1的速度，风吹带的轮气，行进，仪器也是2+2加上5瓦克，灵魂136的击破特工。然后我的流萤的话比较有意思啊，是160的速度。 风锥带的专武，行进化拉满了，一切化是量子套加上这个双重战线啊，真正的符合剧情设定的这个内圈仪器，然后量子套是这个样子的，还是有点意思的啊，有点意思的。好的，然后进化现在是灵魂还没点，160的速度，然后是230这个击破特工。好的，基本上这个样子。
它真好看，《仙人指路》。都有被风吹落的那一天。演员心寒，为生而战。合演开场。演员心寒。为生而战。哎，怎么啊？啊？啊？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没事吧？啊？有 bug 啦？搞笑呢？怎么卡住了？啊？怎么办？重启一下。这我怕东西没有啊！我离谱！啊？怎么就消失了？各位好，我是煤球，欢迎来到奔铁新深渊解说。这期的这个深渊 buff 是非常利好斗士队的，但是斗士队只有一队啊，所以我下半就拿那个量子大队来试试。好的，我们上一半花了两轮就解决了，还是蛮快的。好的啊，木讷了一下，我们先轮流放秘籍。来点手气，你看。准备好就开始吧。好的，嗯，我们看，我们是全自动啊，让 AI 来控制。首先看一下银狼，银狼给中间这个挂了亮子，花花拉了上来。啊，青雀是攻击中间这个，那个猪猪他没有管，不知道到时候会不会击中那只猪猪呢？拜托，啊，我们拍下去。一个大招拍下去，岩狼花要有大招了。补血我们用攻击力下，小剑士又变成好剑士机了。好，岩狼开大了，我的岩狼领命啊，所以充能差点意思。别动呀！好，拉上来，开个大。会找到答案吗？哎，我们大招是好了吗？青雀这把有点亏了。阴阳变转。好，小剑士没有攻击我们，现在只剩三个怪了。我们看一下银狼啊，银狼还是攻击中攻击这个。其实我们自己操作的话，银狼攻击给左边那个挂上量子弱点，这 AI 还是太笨了。阴阳变转。好的，我们阴阳啊，现在才开始挂，早点挂呀。二倍速就这。反正咱暂时点又不缺。别动呀。那么拉上来。来。我感觉我这把青雀都没有好好的吃下霸。那我们再看一下银狼等一下给谁挂量子。谋事在人，哼。啊，给中间这个，但是萨姆本身就有量子弱点。嗯，会找到答案吗？又开个大。哎呦，追击了。拜托。你狼好好的挂弱点啊，求求了，又没有。别动呀！阴阳变转。啊，太大了。相与为一，协议通过，执行修复的谋士。我们现在场地上还是没有火的是吧？啊，有的，好吧。
好，门一郎还是挂中间这个，哎，我真的服了。挂一下左边的好不好？难道 AI 想的是左边那个不挂也能，也能够被扩散给杀到，所以就不管了。行动二，执行。但是你挂了能够早点杀到呀。开始。哎呦，我们的青雀血量已经很低了。我们青雀应该没有被灼烧吧？还好没有打青雀。喂。猪猪。我发现银狼不断的在放战这点。会找到答案吗？好，狠狠的摸牌，有没有追击呢？哇操，23万，这个伤害非常爆炸呀！我靠，不悬，谋事在前，快死了，快死了，大家快死了！哎呀，他什么时候又回？又不能破刃了。被深渊 buff 给杀伤了，还行吧，花了几轮，花了六轮，还行 AI 嘛，毕竟。那我们看一下配置啊，我都是四星的装备，直接拉满了，都是灵魂，青雀也是啊，大月卡武器，形象还没有拉满，银狼，命座也灵命，浮玄也啊零加一。好，基本上这样子。好的，那么我们下再见，我是煤球，拜拜。